知道吗？我刚刚才在跟海蒂说，我担心不幸福离自己太近，会不会突然消失不见？但现在我想通了，我觉得没有必要想这么多。我很谢谢你让我遇见叶三这一群像家人一样的伙伴，谢谢你，你帮助我的家人，让我们家蛋包饭店的生意变得那么好。我真的觉得很幸福。你哦，你也知道你想太多，傻瓜，上车吧。让我在十年之后可以再次遇见你。所以，你知道艾莎很细心，她自己猜出来的。哦，谢谢你的祝福。我们在公司不要聊这个啦。你找我什么事吗？哦，我是要问你，待会要不要一起喝咖啡？喝咖啡？对啊。怎么样？以后我们问对方说要不要一起喝咖啡，意思就是要不要下班后一起回家？怎么样？你就为了这件事把我找来你办公室吧？因为我想看到你，也想听你亲口说。艾莎还在这里，你不要？那你到底要不要喝吗？哦，不用啦。我今天早上喝过咖啡了。我再说一次哦，我是说一起喝咖啡哦。我知道啊，我刚不是说了吗？我早上有喝过咖啡啦。早上喝过可以下班再喝一杯吗？不用不用啦，我如果一天喝两杯咖啡的话，我会容易心悸。看着我的眼睛，我是说，
要不要喝咖啡？真的不用啦，应该没有什么别的事了吧？那我回去上班喽。执行长，以后千万不要这样，公私不分。下午忙到现在都没空问金文凯要不要一起回家。你看着我的眼睛，我是说，要不要喝咖啡？原来他那时候就问我了，我怎么会这么天兵啊？现在喝咖啡还来得及吗？多亏我刚才热情邀约，谁知道被你冷漠回绝。怎么办？我现在临时有事情要去忙。哦，好啦，不然我忙完再打给你。那你回家之后再打给我。好。放心，我会帮你看好他的。